Hello，今天是我的482天学习中文。我其实今天没有学习那么多，但是我用了我的中文一点点，因为今天我去了另一个加州的城市，帮了我的朋友的朋友搬家，从一个房子到一个新房子，所以他们接了一个卡车的一个 moving truck，然后我们花了几个小时放所有的东西，就他的床、他的 furniture，他的厨房的东西，他的办公室的东西，他的房间的东西，所有放那个东西在那个车里，我觉得呃有我有点累死了，但是还好。然后我们开车到了他的那个新房子，然后拿了东西放在那个新房子，可能是整天的活动，8个小时左右，然后吃个晚饭，但是我们在他们原来的房子没有一个吃晚饭的桌子，所以我们有用了几个箱子，一个 cardboard 的箱子，纸的箱子放在地上，然后也放了一个地图，不是地图，地毯like a carpet little kind of blanket 在地上，然后我们坐了一下，吃了我们的晚饭，非常好玩。然后这个朋友有2个孩子，所以我们也玩了有一些游戏，比如来说，嗯，我发给他们一个短信，可以看一下。嗯，我发给他们一个短信，说了，象子山的晚饭，打嗝，还有放屁的游戏。这个意思是 dinner on a box burping and farting games，因为他的孩子喜欢那样的搞笑的动作，我也喜欢，所以我觉得跟他们玩了一下，然后呢，我们回家的时候，我跟我的室友，花了1个多小时开车回家。我们开车的时候听了一个播客，这个播客叫故事 FM，这是一个中国讲中文的故事，这是个人的故事，所以一个客人来他的博客，然后讲了他自己的故事。嗯，这个平时这个我可能不知道4月、5月份开始听这个博客，但是这个内容有一点难听得懂，因为这是我的程度，中间的中文的程度，然后这是那个博客的程度，所以有区别有差，嗯，所以有时候我听这个博客，我就听得懂20%、30%，嗯，但是这次跟我的朋友，每个3、4分钟他帮了我，他，我们停止了那个播客，然后他问我你听得懂吗？然后我说我完全听不懂，然后他再讲了这个故事，但是他用了比较简单的说法，所以我可以听得懂。那个方式非常好玩，我没做过那样的方法，但是嗯，有时候看电影的时候
有点太麻烦，停止那个电影，然后问我的朋友或者我的女朋友，哦，你能不能帮我，嗯，like 明白他说什么？因为电影的时候有一些 inertia，你不想每个5分钟听，但是播客我觉得还可以，没有很大的问题。嗯，然后也可以感觉哦，我们都在听，我们都在听得懂。我 like following the story，但是如果没有听的话，我可能完全听不懂。然后他可以enjoy 这个播客，然后我不知道什么发生。嗯，但是嗯。那个播客机很有意思，因为这是一个男生讲了他的故事，他小时候没有一个爸爸，然后他嗯，like 小时候我可以再讲了一点点，所以我可以练习用这个有一些词我还没开始说，就是这个 vlog 的重点就是我应该开始说新词，所以就是如果我妈妈说，如果我需要检查一下这是为什么，因为我在练习我的中文，可以说contact，like 这个意思是接触，所以这个男孩小时候他没有接触那么多其他的家庭，所以他小时候以为每个人有一个妈妈，但是每个人没有一个爸爸。但是他发现其实他上幼儿园就是 kindergarten，我觉得preschool 幼儿园对 kindergarten preschool 差不多了。他上了那个幼儿园的时候，他发现其他的孩子，其他的小孩儿，他们有爸爸，但是他没有爸爸，所以他开始问他妈，为什么我没有爸爸？然后他的妈说一个谎话，我觉得是可能是的二声调，谎，是的三声调，谎话。他说一个小的谎话，说其实女生如果她们吃很多米饭的话，她们可以自己怀孕，they can get pregnant on their own。怀孕这是的二声调，然后的四声调，对，可以怀孕。但是这个他的儿子他怀疑，这是新词对我怀疑的二声怀疑，他有一点怀疑，就是他doubted 他的妈妈，因为他有时候他一次给他的妈一个种子，但是他没有怀孕，所以这个种子里面有米饭，所以他发现他可能感觉怀疑，然后他长大了的时候，他的妈终于告诉他，我之前说这个字，但是最近我没有说，就是 finally，这是第一声，然后第二声，终于，他终于是。他的妈终于告诉他的儿子，其实你之前有一个爸爸，但是，你小时候，他去世了。这是一个形式，就在一个公社，这个意思是 commune，就是每个
工作的人就在一个地方，就是叫公司。他发现他生病了，然后他需要去了北京看医生，然后医生说他有癌症，就是一个新词，癌症就是 cancer，然后他发现这个癌症，其实就是很严格，我觉得是严格 serious，严格的二声，他发现他真的生病了，然后2天后他去世了，很突然去世了，所以他的妈需要自己养他的儿子，然后这个儿子他是摄影师，对，师，呃，摄影，photographer，摄影师，对，他是一个摄影师，就是第三声，第一声，摄影师，他，就是这个词我知道，但是我认识这个字，但是没有开始说。他是一个摄影师，所以他喜欢做纪录片。纪录片是 documentary，纪录片，所以他自己做他自己的纪录片，就是他的故事，还有他的爸爸的故事，所以他除了看一下能不能学习他的爸爸的历史，然后也有其他的，我觉得叫细节，就是 details particulars 第4声，然后第2声，对，细节，但是我不想说太多了，所以可以结束那个故事。我有一个最后的小的故事，就是我跟我的朋友们在聊天的时候，他问我你的 APP 怎么样？这个你的 APP 叫什么？所以我告诉他叫 Rush Mandarin，然后他说 Rush Mandarin，对我说对，Rush 是我的姓，所以我叫了 Rush Mandarin，然后他说 Rush Mandarin，他说听起来有一点没有那么特别的名字，他说你可以叫你的 APP Rush Mando，我说 Rush Mando，Rush Mando 是什么？然后他说Mando 是 Mandarin 普通话，就是年轻人。我可能没有那么年轻，我是34岁，但是他说年轻人有时候叫 Mandarin，叫普通话 Mando，Mando，他他的家人都讲广东话，like Cantonese，所以他说，有很多讲广东话的人，他们想学习普通话的时候，他们有一个小的句子叫 Canto to Mando，这个意思是 from Cantonese to Mandarin，所以他们叫 from Canto to Mando，Canto to Mando，所以我觉得我可以。其实他说了 Rush Mando 的时候，我的印象，我的反应是好玩，有一点好听，但是我不知道 Mando 没有那么清楚的意思。对大部分的人，我觉得有的年轻人可能知道，但是我不知道，我觉得大部分的30、40、50多岁的人可能不知道，或者他们都可能知道，除了我可能是有一点没有那么like current，
with the things people call things 但是我可以再思考，我可以花有一些时间想一想 Rush Mandarin 怎么样，因为我也觉得 Rush Mandarin 听起来有点，you know，可能 professional，但是这个名字没有那么特别，所以我可以想一想。好了，我接受这个 vlog，谢谢你听，拜拜，下期见。